是清洁。而对于一些觊觎卵粒的偷盗者，我则会用触手驱赶走他们。往后的日子里，我将会停止进食，直到卵粒全部孵化。时间随着海水的流动一点点的流逝，原本半透明的卵粒也慢慢泛出浅黄，像海洋里晕开的微光，这是它们成熟的信号。6个月的守护时光里，让我的皮肤变得苍白，身体也逐渐消瘦，就连触手在摆动时都搅不动多少水流。可在卵粒还未完全孵化前，我还是要不停地摆动触手，给卵粒输送着氧气，直到它们破壳而出为止。终于，我的第1个孩子出世了，紧接着是第2个、第3个，直到最后1个孩子出来后，我拼尽了最后一丝力气，缓缓喷出了一股水流，将